我知道这只是开始。张浩既然敢做出这种东西，就说明他已经彻底疯了。一个疯子什么事都做得出来。末日降临的前3天，我和发小意外获得了2个系统，一个是中烟末世系统，一个是残缺创世系统。发小笑着选择灭世系统，我则只能选择另一个。谁知3天后，全球末日降临，所有的动植物都发生了变异，人类的生存成为了最大问题。我靠着残缺创世系统，耗尽心血筑高墙造2层，护着众人苟活3年，哪怕被系统反噬的骨瘦如柴，也没断过兄弟一口吃的。之后我就成了所有人的英雄。而发小的灭世系统，因为名字太晦气，被众人嫌弃。没想到他却因为嫉妒心太强，在高墙打造结束后，发小趁我虚弱之际，将我推入蛇窟，并且还剥夺了我的创世系统。你这个废物，创世系统是我的了。然而当我重生到末日来临前的3天后，竟发现发小抢先一步选择创世系统。见状我知道他也重生了，我笑了。末世系统只是因为名字太晦气，但在这场充满了变异和扭曲规则的末世里，所谓的创造是多么沉重的枷锁。想要造出一块面包，需要消耗自身的卡路里；想要造出一把枪，需要消耗自身的铁元素；想要造出一座城，需要透支生命。前世的自己就是被这所谓的圣母光环活活拖垮的。在这个吃人的世界里，创造是给别人做嫁衣，唯有毁灭才是对自己的救赎。我迈开步子，不急不缓地走向那团黑色的光球，看着那仿佛能将灵魂都吸进去的深渊。我伸出右手，苍白修长的手指径直探入那团黑雾之中。在末世能嘎人的垃圾就是神器。就在指尖触碰到黑河的瞬间，一股极致的冰寒瞬间顺着手臂冲入大脑，感觉自己仿佛被扔进了万年冰窟。紧接着，那冰寒化作了焚尽5脏6腑的烈火。警告！警告！检测到宿主精神波动异常，极度契合灭世系统中烟版正在绑定，绑定成功。当前等级1级，能力解锁，暴食之口。世界即是宿主的食堂。我猛地弯下腰，大口喘息。我的右手此时正剧烈颤抖着，原本正常的皮肤下，隐约有一道道黑色的纹路，像血管一样蔓延开来，一直延伸到手肘，然后隐没不见。一种前所未有的饥饿感，像野火一样烧穿了我的胃袋。饿，好饿，想吃东西，不是想吃米饭面包，而是想吃更硬、更冷、更有能量的东西。发小张浩正假装在看文件，但眼角的余光一直死死盯着我。看到我真的绑定了那个废物系统，他嘴角的笑意几乎压不住。稳了，李琼这傻子，这一世死定了。等末世一来，我就用创世系统建个避难所，让他跪在门口求我。我收回目光，来日方长，现在的首要任务是喂饱身体里这头刚苏醒的野兽。我走到自己的工位旁，那是一张实木复合板的办公桌，饥饿感让我唾液疯狂分泌。在周围同事惊愕的目光中，我伸出右手按在了桌角的金属包边上，心中默念吞噬。掌心那黑色的纹路瞬间亮起微光，坚硬的不锈钢包边竟然像融化的巧克力一样瞬间软化扭曲，然后顺着掌心流进了我的体内，一股暖流瞬间驱散了身体的虚弱感。我看着自己略显苍白的手背，自嘲地扯了扯嘴角。前世为了供养张浩那个吸血鬼团队，自己常年营养不良，重生回来的这具身体也是典型的亚健康社畜体质。3天后，第一波末世灰雾就会从地心喷涌而出，将这座拥有2000万人口的超级都市变成修罗场。到时候变异的老鼠会有牛犊那么大，流浪猫能轻易撕开坦克的装甲，而人类引以为傲的热武器在灰雾的腐蚀下会变成废铁。想要活下去，甚至想要反杀那个拥有创世金手指的张浩，必须在3天内把灭世系统喂到一个恐怖的等级。叮的一声，此时我坐着电梯抵达地下负2层停车场，阴冷潮湿的空气扑面而来。我没有去取自己的那辆2手小破车，而是径直走向了角落里的配电室。那里有一堆等待报废的旧变压器和粗大的铜缆，是物业堆放杂物的地方。我看着左右无人，摄像头也正好有个死角。我李琼蹲下伸手掌按在了一台半人高的废弃变压器上，那冰凉粗糙的铸铁触感，此刻在手里竟比女人的皮肤还要诱人。吞噬，掌心的黑纹猛然扩张，像是一张黑色的网，瞬间包裹住了半个变压器。坚硬的金属外壳在黑光中不仅没有发出任何声响，反而像是被风化的沙粒，无声无息的绷紧，化作一缕缕黑色的能量流，贪婪地钻进我的毛孔。随着金属消失，一股热流如同岩浆般滚过四肢百骸，原本因为长期伏案工作而酸痛的腰背瞬间轻松，肌肉微微鼓胀，充满了爆发力。我站起身握了握拳，指节爆发出噼啪的脆响。这才是进化的味道，太慢了，这点废铜烂铁吃到猴年马月去。必须玩大的。于是我掏出手机，手指飞快地在屏幕上滑动，拨通了一个号码。喂，老陈吗？我是李琼，我要卖房，那套市中心的跃层，全款只要现金。我知道市价500万，我只要300万，条件只有一个，今晚就要钱，哪怕是地下钱庄的钱也行。挂断电话，我又立刻打开了几个网贷，额度全拉满，甚至那些沾着血的高利贷，我也一个都没放过。3天后，银行大楼都会变成变异蜘蛛的巢穴，谁还会来找我还钱？我要用这些即将变成废纸的货币，换取末世生存的入场券。2个小时后，我看着银行卡里到账的100多
多万，以及中介老陈那边承诺晚上送来的300万现金，赶往城郊的北山废旧金属回收处理中心。那是全市最大的垃圾场，报废的汽车、淘汰的工业机床、堆积如山的建筑钢筋。对于普通人来说，那里是脏乱差的代名词；但对于拥有灭世系统的我来说，那里就是自助餐厅。北山回收站位于城乡结合部，天空总是灰蒙蒙的，空气中弥漫着机油和铁锈的味道。巨大的起重机正在将一辆报废的公交车压扁，发出令人牙酸的金属扭曲声。来到近前，我大步走进回收站的办公室，拿出5万块定金租下这里3天，所有的报废车和废铁堆。啥？我说我要租下你这里所有的报废车和废铁堆，租期3天，这5万是定金，剩下的钱今晚付清。这3天里你要把这地方清场，除了我，谁也不许进。哥们儿，你逗我呢？我这一院子的货，少说值个几百万，你租3天干啥？拍电影啊？不该问的别问。行吧，只要钱到位，你就是在里面炸了，我也管不着。夜幕降临，巨大的回收站大门紧闭，只有几盏昏暗的探照灯在风中摇曳。我独自站在一座由上百辆报废汽车堆成的小山面前，吸一口气，张开双臂，掌心的黑色纹路彻底爆发，不再是之前的微光，而是化作了2团浓郁的黑火。开饭了。我猛地将双手插入面前的一辆报废出租车引擎盖中，报时之口，全功率开启。那辆出租车就像是被扔进了强酸池，从车头开始迅速塌陷消失。黑色的能量流如同狂暴的蟒蛇，顺着我的手臂疯狂涌入我的身体。我的双眼已经完全变成了墨色，像是一个不知疲倦的黑洞，在汽车坟场中疯狂穿梭。所过之处，堆积如山的废铁凭空消失，只留下一地灰白色的粉末。我的身体在发烫，骨骼在噼啪作响中重组，肌肉密度在以惊人的速度攀升。能量条35%、50%、80%。就在我沉浸在疯狂进食的快感中时，口袋里的手机突然震动起来。我有些暴躁地拿出一看，来电显示苏青。我的动作猛地一顿。苏青，那个前世在末世后期才遇到的女人，那个唯一能用拥抱安抚暴走情绪的女人。这一世她怎么会这个时候打电话来？我接通了电话。喂，李秋，你在哪儿？我有很重要的事要告诉你。我感觉到这个世界好像要坏了。我心中一震，苏青的天赋竟然在末世开始前就已经觉醒了。你在哪儿？我去找你。我记得前世苏青是在学校宿舍被困了整整1个月，差点饿死才被路过的幸存者小队捡到。我在学校图书馆。李秋，你能不能借我点钱？我想买点吃的囤起来，那种感觉很不好，就像地震前的征兆。我看了一眼面前已经被我吃掉了一半的汽车山，嘴角勾起一抹温和的弧度。这是重生以来第一次露出真心的笑。不用买了，去收拾几件衣服，在那儿等我，我去接你，带你去一个谁也伤害不了你的地方。挂断电话，我看了一眼系统面板，能量198%，只差一点了。我的目光落在不远处那台巨大的足有10几吨重的龙门吊上，那就是最后的甜点。我一阵助跑高高跃起，一拳轰在龙门吊的支柱上，黑光爆发，巨大的钢铁巨兽发出一声哀鸣，随后被无尽的黑暗吞没。吞噬大型供气机系，能量外出。恭喜宿主，灭世系统升级至2级，解锁新能力，物质重固，解锁专属空间。黑域10立方米，不可存放活物。我落地感受着体内奔涌的恐怖力量。现在的我单手举起一辆小轿车应该不成问题，而且有了物质重构，就不再是赤手空拳了。我摊开手掌，黑雾涌动，一把漆黑如夜、刀锋散发着幽蓝光芒的长刀缓缓成型。刀身由高强度合金钢吞噬汽车所得压缩1000倍而成，硬度堪比钻石。我挥刀，空气被撕裂出尖锐的爆鸣。接下来该去接人了，顺便给张浩那孙子准备点大礼。我收起那把由无数废钢压缩重构而成的黑色长刀，随着意念一动，长刀化作一缕黑烟，重新渗入掌心纹路中。我正准备离开，回收站办公室那边的铁门哐当一声被人踹开了，满脸横肉的光头老板带着7、8个纹身大汉冲了出来，探照灯刺眼的光柱乱晃，将他们的影子拉得像张牙舞爪的鬼怪。小子，你把我的货弄哪儿去了？那一堆废钢少说也有几10吨，你用卡车拉也得拉一宿。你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门路？那几个混混呈扇形围了上来，手中的钢管拍打着手心，发出啪啪的脆响。哥们儿，别急着走啊！你给的那5万块是定金，但你把我这儿搞成这样，那些消失的货我也没法入账啊。这样，你再留下100万，或者把你这变戏法的手段教教哥哥，我就让你走。我停下脚步，背对着他们，微微侧头。昏暗的灯光下，我的侧脸苍白如纸，但那双眸子却黑得吓人。100万，嫌多？那可是几百辆车，我不管你用什么障眼法弄没的，今天不把话说明白，这北山你就别想离开。我是说100万太少了，
你们几个的钙质、铁元素、微量元素，在这个世道可是无价之宝。装神弄鬼，废了他！一个染着黄毛的混混率先冲上来，就朝我的脑袋砸去，风声呼啸，下手极黑。我没有躲，甚至连眼皮都没有眨一下。就在钢管即将触碰到我额头的瞬间，我抬起了左手，吞噬。没有任何撞击声，那根足有手腕粗的实心钢管在触碰到我手掌的刹那，瞬间融化消失。黄毛愣住了，手里握着剩下的半截空气，一脸懵逼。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我的手掌顺势向前，按在了他的胸口。丁，获得高纯度生命能量。警告：活体吞噬会导致宿主狂躁值上升5%。妖怪杀人了！剩下的混混发出一声变调的尖叫，扔掉手里的家伙，转身就跑。我没有追，转身跨上路边的一辆重型机车，引擎轰鸣声响起，如同一道黑色的闪电，撕裂夜幕，向着市中心疾驰而去。此时我感觉到血液在沸腾，那种刚刚吞噬的余韵让我兴奋。自己需要一个锚点，一个能让我觉得清醒的锚点，那就是苏青。来到江城大学图书馆前，我将机车停在路边，就看到苏青穿着米白色针织衫，而他身边一辆红色保时捷911刺眼地停着。一个染着奶奶灰头发的富二代靠在车门上，手里晃着车钥匙，喋喋不休地纠缠着。是王凯前世张浩的铁杆狗腿子，末世后仗着家里的物资储备，糟蹋伤害了不少女孩。苏青，我都说了，今晚的局就是为你组的，张浩哥也会去，他现在可是圈子里的红人，手里资源多的是。你不是不舒服吗？正好去散散心。我车上有最好的红酒。王凯，我真的不舒服，请你让开。苏青的声音虚弱却坚定，他的天赋灵视显然在疯狂预警，眼前的世界在他眼中想必已是扭曲的重影，空气中弥漫的灰败气息足以让他头疼欲裂。别给脸不要脸，张浩哥看上你是你的福气。听说你那个穷鬼男朋友李秋今天辞职发疯了，跟那种人有什么前途？不等他说完，我的手已经凭空扼住了他的手腕，指尖传来的触感坚硬如铁。王凯疼得龇牙咧嘴，骨头发出不堪重负的吱嘎声。他扭过头，对上我漆黑如墨的眸子。李秋，你敢动我？信不信我让你在江城混不下去？我懒得跟他废话，只是微微用力。王凯发出杀猪般的惨叫，整个人倒在地上。我嫌弃地甩了甩手，转身看向苏青，原本冷硬的表情瞬间柔和下来。还好吗？苏青呆呆地看着我，眼神中满是震惊，还是那张熟悉的脸，但气质早已天翻地覆。而在我出现的瞬间，他眉宇间的危机感奇迹般平复，他眼圈一红，再也忍不住，本能地扑进我怀里，声音带着哭腔。我单手搂住他，感受到他的颤抖，眼底闪过暴力的杀意。我轻声安抚，目光扫过地上哀嚎的王凯和那辆刺眼的保时捷。车不错，李秋，你死定了！这车300万，你赔得起吗？我要报警，我要弄死你！我冷笑一声，300万。松开苏青，一步步走向保时捷。我抬起脚，在锃亮的车前盖上轻轻一点。物质重构，逆向输出。下一秒，保时捷剧烈震动，4个轮毂同时崩断，发动机盖弹飞，里面的精密零件像是被无形的大手搅成了一锅粥，噼里啪啦的掉了满地。整辆车的金属框架瞬间生满厚厚的红锈。我拍了拍裤腿上的铁锈灰，居高临下的看着彻底傻掉的王凯。现在他一文不值了，不用谢，帮你报废，省得年检。说完，我拉起苏青的手，头也不回的走向机车，走回家。然而我没有带苏青回苏来的公寓，而是来到了城西的红星防空洞。前世偶然发现的宝地深埋地下30米，有独立通风系统和厚达1米的铅板混凝土墙。苏青看着黑洞洞的入口，眼神中带着迟疑。这里，我们要住在这里。我从背包里拿出手电筒，光束刺破黑暗，照亮了那扇斑驳沉重的防护铁门。相信我，上面马上就不安全了。接下来的2天，我几乎没有休息，所有精力都用来改造防空洞。我将防空洞内所有废弃的发电机、通风管道、铁架床一一触摸。在灭世系统的操控下，这些生锈报废的机器被分解、吞噬，去无存精后重新塑形。就连那扇锈死的1吨重防护门，也被我注入大量高强度合金，重构成3吨重、连穿甲弹都轰不开的黑色巨门。李秋，你是不是觉醒了什么超能力？算是吧。苏青，记住了，无论以后看到什么，哪怕我变成怪物，只要我不伤害你，就别怕我。我不怕，只要是你，变成什么我都不怕。做完这些后，外界早已乱作一团，流浪狗群在街头疯狂撕咬，飞鸟大片大片地撞在玻璃幕墙上。社交媒体上关于世界末日的词条冲上了热搜第1。
恐慌正在。我坐在控制室里，摆弄着改装过的收音机。家人们，不要惊慌，我预感到了灾难的降临，但我已经得到了上天的启示，我已经建立了一座光明方舟，就在市中心的酒店顶层，那里有充足的食物、水和防御工事。只要你愿意加入我们，签订互助契约，我就能庇护你们。互助契约？那是卖身契吧？李秋，我们要不要去提醒一下别人？没用的，良言难劝该死的鬼。在这个时候选择相信那种伪君子的人，就算救下来，以后也会成为捅向我们的刀。倒计时10分钟，我带着苏青来到地面，站在防空洞隐蔽的通风口处，抬头望着天空。来了。话音刚落，天裂开了，一道横跨天际的黑色裂缝凭空出现，像是上帝用刀划破了画布。紧接着，无穷无尽的灰色雾气如同倾倒的洪水，从裂缝中奔涌而下。那不是普通的水雾，是实质化的病毒变异因子和高维能量的混合体，所过之处万物激变。混乱在这一刻彻底爆发，灰雾以惊人的速度吞噬着高楼大厦，文明崩塌，秩序瓦解，人间瞬间沦为炼狱。我一把拉住看呆了的苏青，将她推进防空洞通道，随后重重关上那扇3吨重的合金大门，几道粗大的门栓落着，外面的惨叫声被彻底隔绝。防空洞内，我背靠着冰冷的大门，能清晰感受到门外传来的剧烈撞击声，那是变异生物在试图破门。苏青，戴上耳塞，去里屋睡觉。今晚我要进食。张嘴，听着苏青，你现在感知到的一切都是正在发生的现实，但你必须学会屏蔽它，把你的感知想象成一台收音机，现在频道太杂了，全是噪音，你要学会关掉它，或者只听你想听的。可是太惨了，楼上的王阿姨，街角的便利店老板，他们已经死了。从灰雾降临的那一秒起，旧时代的社会关系就彻断裂了。现在他们不是你的邻居，而是变异体的副料，或者是未来的变异体。收起你的怜悯，那东西现在比剧毒还危险。试着把注意力集中在我身上，看着我，感受我的能量。好好睡吧，等你醒来，才是真正的末日世界。此时，江城市中心酒店顶层宴会厅挤满了上百人，惊恐地看着落地窗外，一声非人的嘶吼突然撞击在钢化玻璃上。怪我，他要进来了！安静。那只变异飞蛾再次撞过来时，就像是撞在了烧红的铁板上，发出滋滋的焦味，惨叫着坠落下去。人群瞬间沸腾了，恐惧变成了狂热的崇拜。生气啊！张少，救救我们！我就知道张少不是普通人，我可以保护你们。在这个末世，我是唯一的光。只要你们宣誓效忠于我，加入我的新世界，我就赐予你们食物和安全。我愿意，张少，我愿意把我的公司股份都给你。我要股份有什么用？我要的是绝对的服从。从今天起，这里没有法律，没有身份，只有我的规矩。现在的任务是清理楼层，酒店里还有一些变异的老鼠和还没死透的丧尸。现在我需要10个勇士，拿起武器，去为我，也为你们自己清理出一片净土。哼，李琼，你看见了吗？这就是创世系统的正确凶法，不需要我自己动手，只要稍微露一手，就有无数人为我卖命。对了，李秋那小子躲哪儿去了？哼，估计早就死在哪个角落了吧。灭世系统在这个需要抱团取暖的初期，简直就是个笑话，得省着点用，或者找点别的能源。丁，吞噬锂点之组，获得电能转化，敏捷加0.2，获得重金属元素，骨骼硬度加0.1。这种低级工业垃圾提供的能量越来越少了，我需要肉，需要那种蕴含了变异因子和高维能量的肉。
终于来了吗？第一位客人。3只，前面1只大的，后面2只小的，爬行方式多足个，身上有腐蚀性液体，应该是灰雾蝸驴或者是变异蜈蚣。吃肉。你好，外卖员。来都来了，就别走了。我左手猛地探出，对着通风口虚空一抓，一股恐怖的吸力从掌心爆发。那2只小蜈蚣像被卷入吸尘器的灰尘，毫无反抗之力的被硬生生从管道里扯出来，重重摔在地上。我落地一脚踩住1只，手中长刀瞬间刺穿另1只。看着脚下还在抽搐的变异体，那种源自灵魂深处的饥饿感瞬间爆发。吞噬，全功率！一股股暴虐的能量流顺着手臂，疯狂冲击我的大脑。一群食物也敢造次，给我化！站起身，舒展筋骨，仅仅1只1阶变异体的属性加成，就超过了那一堆废旧电池，直接转化为能量。地上剩下的2只小蜈蚣，眼神变得更加炽热。果然，只有杀戮才是进化的捷径。苏青醒了，正坐在床上，惊恐地看着满地狼藉和我。那是什么？没什么，家里进了几只虫子，刚拍死。那是虫子。苏青，记住了，从现在开始，除了人和我们自己人，剩下的所有会动的东西只有2种分类：能吃的和不能吃但能杀的。不要把它们当成生物，更不要当成人，否则你会下不去手。我饿了。正好，我也没吃饱，这个给你。虽然味道有点怪，像薄荷味的果冻，但能帮你稳定精神力。好吃。以后还会有更多，这才刚刚开始。救命！地下地铁怪物！看来我们的邻居也不安分啊。救还是不救？那里有多少食物？我要去。下面是正在施工的地铁隧道，封闭空间加上变异体，那里是绞肉机，你会死的。我的眼睛能看见，刚才那只蜈蚣爬进来之前3秒，我就看到了红色的影子。在那种漆黑的环境里，我可以做你的雷达。我沉默了2秒，跟紧我，别指望我分心救你。如果遇到危险，往高处爬。红星防空洞最底层是废弃的战备储水库，一面墙早已布满裂纹。我走过去，掌心黑火涌动，按在湿滑的混凝土上，厚达半米的墙壁像被高温融化的蜡烛，无声融出一个大洞。这就是地铁3号线的在建工地，巨大的盾构机静静停在黑暗中。在那边，红色的光很浓，像是一团燃烧的火，还有很多微弱的白色香点，那是人。我们顺着铁轨前行，应急照明灯忽明忽暗，影子被拉得支离破碎。转过一个弯道，一列地铁列车卡在隧道中央。原本的早班车冲出轨道，撞进了这条死胡同。但最恐怖的不是撞击本身，是这列车活了。车厢的金属外皮像皮肤一样蠕动，窗户变成半透明的肉膜。车头位置，驾驶员的下半身和仪表盘完全融为一体，上半身肿胀得像个巨人，正疯狂抓取周围的幸存者往嘴里塞。车门即将关闭，请乘客入府。好大一坨！苏青，找个地方躲好，爆点。我丢下这句话，整个人如黑色炮弹般冲向列车。小心，左边车厢顶上有埋伏！几乎同时，第1节车厢顶部突然裂开，2条长满倒刺的触手像鞭子般抽向我的落点。我在空中强行扭腰，触手擦着头皮掠过，砸在地上，激起碎石飞溅。落地时顺势翻滚，手中长刀爆石，借着冲力狠狠斩在触手根部。无票闯入者，抹杀！数量太多了。多，那就对了。灭世系统，物质重构，钢铁荆棘。我拔出长刀，踩着钢铁荆棘高高跃起。你的车我要了。如果是别的属性，我或许还得躲一躲，但是电爆石之口，能量吞噬。
我在空中一个转体，借着这股加速度化作黑色闪电，瞬间贯穿驾驶员臃肿的身躯，长刀暴噬裹挟着灭世黑焰，精准刺入那颗蓝色电磁核心，核心破碎，驾驶员发出凄厉哀嚎，庞大的身躯剧烈抽搐。战斗结束的快，却耗掉了我将近一半储备能量。但看着那破碎的核心，我只觉得口干舌燥。进食时间到了。冰吞噬一阶巅峰变异体，获得海量精华，等级提升，灭世系统提升到4级，解锁技能黑炎附魔，可将灭世能量附着在武器或身体上，造成持续腐蚀伤害。解锁图纸骸骨装甲。10分钟后，那列恐怖的列车消失无踪，地上只剩些无法消化的衣服碎片和塑料垃圾。隧道深处，几个幸存的工人瑟瑟发抖地从角落爬出来，眼神里满是惊恐。英雄，谢谢你救了我们。我转过身，身上还残留着未散的黑烟，眼神冷得像冰。别过来！救你们！我是来进货的，顺便清理一下用餐环境。顺着来时的路走，上面有个防空洞，别想进去，那是我的地盘。往东走3公里有个地下商场，那是你们唯一的活路。走了，回家。在这个世道，这已经是他最大的仁慈。此时的江城中心的酒店内，张浩坐在主座上。这时赵刚急匆匆地走进来。慌什么？有怪物攻进来了？不是怪物，是食物。昨天您用神力变出来的那批面包和烤鸡坏了。坏了？是的，刚刚几个幸存者吃了之后开始上吐下泻，有的甚至吐出了黑水。他们去检查剩下的食物，发现那些面包变成了灰，就像是烧完的纸灰一样，一碰就碎了。张浩看着那块面包，指尖微微颤抖。他当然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创世系统的初期造物并不是真正的物质转换，而是用能量强行模拟物质结构。一旦能量耗尽，或者制造者不再维持功能，这些东西就会打回原形，那就是一团能量残渣。该死！系统说明书说1级造物能维持3天，怎么才2天就崩了？难道是因为昨天防御飞蛾透支了能量？他们人呢？都在大厅闹呢。有人说你是骗子，说这不是沉寂，是障眼法，还有人想离开。离开？不能让他们走，这是考验，是上天对他们信仰的考验。现在放这些人走，我积攒的威信会彻底崩塌，并不完美的造物能力也会被散播到全城，引来无穷麻烦。创世系统的升级任务，建立信仰，一旦人群溃散，升级之路便会彻底断绝。赵刚，去把那个带头闹事的人抓起来，就说他被灰雾感染了，是潜伏的丧尸。可是他明明好好的。我说他是，他就是。懂了吗？懂了。为了方舟的安全，必须清除隐患。10分钟后，大厅传来了一声惊恐的尖叫，然后是一片死寂。方舟铁律第1条，质疑者死。随着那人的沉寂，张浩突然感觉到一股暖流涌入体内。冰检测到生命献祭，能量回充5%。警告：通过献祭获取能量属于堕落路径，长期使用将导致宿主心智扭曲。张浩感受着那股久违的充盈感，看着手中重新变得松软可口的面包，嘴角勾起一抹残忍的笑意。只要能活下去，只要能成神，堕落又如何？各位，刚才那个人已经被黑雾侵蚀了心智，试图在我们的食物里投毒，幸好被我们发现早，才没有酿成大祸。看，只要信仰坚定，审计就会降临。人群再次跪倒一片，痛哭流涕地忏悔着自己的动摇。只有在角落里，几个眼神锐利的人并没有跪下，而是互相交换了一个惊恐的眼神。这个神在说谎啊！我刚才试着感知了一下外面，怎么了？市中心那个方向有一团金色的光，非常亮，比以前更亮了。那是张浩，那小子还没死，而且看样子混得不错。但是在那团金光的中心，我看到了一张黑色的嘴，他在吃周围的小光点，每吃一个金光就亮1分，那种感觉比下面那辆地铁还要恶心。你看清楚了，金光在吃人。而且被吃掉的人灵魂好像都在尖叫。果然，前世我就觉得奇怪，
张浩那庞大的造物能量是从哪儿来的？原来这所谓的创世系统根本就不是什么无中生有，而是等价交换。只不过他是拿别人的命换他自己的神作。看来我们的老朋友已经走上了邪路，而且走得比前世还要快。那我们怎么办？他现在看起来很强。让他先得舍几天，养猪嘛，得等猪肥了再杀。他用人升级，我用万物升级。等他把自己喂成完全体的那一天，就是我最大的补品。现在我们要做的只有一件事，我要用这3天的时间，把这个防空物变成一座谁也啃不动的战争堡垒。另一边酒店内，张浩就像一颗被放在烤箱里快速脱水的苹果。创世系统的副作用比他预想的还要恐怖。这段时间里，为了维持形象，他透支了太多的生命力。虽然他通过献祭补充了一些能量，但普通人的质量太低了，一个只能维持系统运转半小时。只有这些。楼里的变异体不多了，外面的怪物又太强，弟兄们不敢出去，而且物资也快见底了。张浩一把抓起那些晶核，像是吃糖豆一样塞进嘴里。随着晶核碎裂，一股浑浊的能量涌入体内，但他鬓角的白发并没有变黑，仅仅是停止了扩散。张浩深吸一口气，强行压下体内的躁动。他走到露台上，俯瞰着这座死寂的城市。灰雾虽然浓郁，但在他的神之眼系统透视影下，城市的能量流动一览无余。城西的连一只变异体都没有，那是红心防空洞。李琼，张浩眯起了眼睛，前世的记忆涌上心头。难道那小子没死，而且还进化了？双生系统相生相克，只要吞了李琼。赵刚，集结圣殿骑士师团。我感应到在城西的地下藏着一个窃取了神力的恶魔，为了方舟的未来，我们必须去净化它。红星防空洞正在打磨零件的我突然打了个喷嚏。感冒了？是被某些东西惦记上了。苏青，你看一下雷达。苏青低头看向手中的屏幕。李琼，有情况。从市中心方向有12个高能反应员正在快速接近，速度很快，是开车来的。我擦了擦手上的油污。12个？张浩倒是看得起我。他们身上有金光，那种光很讨厌，像是假的金子，表面光鲜，里面全是烂絮。那就是张浩的圣殿骑士团了。苏青，去启动发电机，功率开到最大。你要干什么？既然客人来了，总得开灯迎接一下。半小时后，2辆经过改装的黑色越野车轰鸣着冲破了灰雾，停在了距离防空洞入口300米处的废墟旁。队长，有点不对劲，我的直觉告诉我，这里很危险，比面对变异兽还危险。怕什么？我们有神主的庇护，身上的圣甲连子弹都能挡住。区区一个李群，还能翻了天不成？神主说了，只要带回李群的头，我们就都能获得永生。永生，为了神主！什么声音？啊！退！快退！不！救命！救我！该死，这就是个陷阱！撤！全体撤退！来都来了，急着走什么？而且你们还没付门票钱。李琼，你别太嚣张！神主已经锁定了你的位置，你这种异端迟早会被净化。神主？你是说那个在酒店里靠人命维持特效的张浩，还是说那个连块面包都造不明白的废物系统？住口！不许侮辱神主！丁，吞噬低阶能量爆物残次品，能量加 0.5， 评价口感极差，杂质太多。真难吃，张浩这手艺退步了。怪物！
我的手！被逼的！别杀我！别杀我！我是被逼的！我家里还有孩子！刚才你们冲进来的时候，喊口号可闪得很响亮啊！吞噬领域，开！丁，吞噬3名伪觉醒者，获得能量150，摄取到微量创世法则残片，正在解析中，解析失败，残片纯度过低。看来想解析创世法则，还得干掉正主才行。别过来！我不杀你，你需要帮我带个话，回去告诉张浩，他的快递我收到了，虽然质量很差，但也算是一份心意。另外，告诉他，好好把他的系统养肥点。现在的他太瘦了，我不爱吃。滚吧！李秋，为什么放他走？恐惧是最好的种子。赵刚回去，他身上带着的伤和那个标记会把恐惧在张浩的营店里传播开来。张浩建立统治的基础是无所不能的神性，如果他的手下发现外面有一个比神更恐怖的魔，而且神赐予的武器根本伤不到魔分毫，你猜那个营地会发生什么？信仰崩塌，内乱。聪明，而且张浩那种性格，看到赵刚这副惨样回来，绝对会气急败坏，愤怒会让他失去理智，做出更激进的举动。那时候就是他露出破绽的时候。走吧，打扫战场。这2辆车虽然有点损伤，但发动机不错，拆了能给我们的发电机升个级。魔鬼，那是魔鬼！光剑碎了，他打碎了光剑，他吞噬了所有人，我们都会死，都会死！连天使长都被打成这样，神真的能保护我们吗？闭嘴！这是试炼，这是恶魔最后的疯狂，他在挑衅神的威严。所有人听着，从今天开始，方舟进入1级战备状态。李秋，是你逼我的。这一次，我要造一个真正的怪物出来。末世降临第96小时，张浩站在房间中央的手术台前，他的皮肤下金色的血管像是一条条躁动的蚯蚓，疯狂地搏动着。手术台上绑着一个人，是那个之前逃回来的圣殿骑士之一，名叫王强。此刻他已经被剥去了神赐的铠甲，四肢被粗大的铁链锁死，眼神中充满了极度的惊恐和绝望。张浩手里拿着一只金色的注射器，里面的液体仿佛是流动的岩浆。别怕，王强，你不是说愿意为神献身吗？现在的你太弱了，连李琼的一根手指头都挡不住。我要赐予你真正的力量。张浩没有任何犹豫，猛地将针头刺入了王强的颈动脉。王强剧烈地抽搐起来，金色的液体注入体内，并没有带来神圣的净化，反而像是火焰一样，瞬间烧毁了他的身躯。融合吧，成为我的剑！金光暴涨，令人牙酸的骨骼碎裂声响起。王强的身体开始扭曲、拉长，露出灰白色的角质层，背后的肩胛骨刺破皮肉，长出2只骨翼，一只足有3米高，浑身流淌着金色脓液。背生双翼的怪物跪伏在张浩脚下。丁，创造成功，命名赤天石001号，备注极其不稳定的杀戮机器，寿命24小时。李琼，你有陷阱，我有怪物，不知道你的铁丝网拦不拦得住这种自杀之气？此时防空洞地下实验室，我正戴着护目镜，全神贯注地盯着显微镜下的切片，那是从那个被他杀死的圣殿骑士残骸中提取的一点金光样本。苏青，你看这个。我让开位置，苏青凑过去看了一眼，随即猛地捂住嘴。在他的灵视加持下，他看到的不是细胞，而是一张张微小的、痛苦的人脸，在金色的囚笼里尖叫。这能量是活的？是活的，准确的说是掠夺。我终于明白创世系统的原理了。
这世上根本没有无中生有的创造，所谓的创世，其实是能量转移。张浩造出的面包是抽取了周围空气中的有机分子和某种看不见的生机，他造出的铠甲是透支了使用者的生命力来维持硬度。换句话说，他不是在造物，他是在透支这个世界的存量。那灰雾呢？灰雾和他有关系吗？灰雾就是创世系统的遗留废弃物，它制造的神迹越多，产生的灰雾就越多，变异体就越强，它在加速这个世界的死亡。话音未落，警报声骤然炸响，红色的信号灯将整个防空洞映照得一片猩红。警告！高能反应源逼近，距离500米，能量读数1楼混乱辐射。一阶巅峰，小队，伴随大量混乱辐射。那是什么东西？他身上有人类的气息。那是张浩送来的回礼，既然送上门来，那我就让你看看，到底是你的伪神印，还是我的哑口好。防空洞入口阵地，赤天使001号降临了。他没有走正门，而是直接撞穿了布置在最外层的3道钢筋混凝土墙。我身披刚刚完工的变异兽骨骼外甲，整个人像是一头黑色的猎豹，在空中影旋身，狠狠斩向怪物的翅膀。灭世领域，吞噬护盾。我眉头微皱，这种能量太杂了，吞噬这怪物的攻击就像是吃到了变质的肉。怪物见远程攻击无效，咆哮着扑了上来，那双利爪闪烁着诡异的金光，试图撕开我的胸膛。给我拿来！吞噬，黑色的火焰顺着我的手臂，瞬间点燃了怪物的全身。让我解脱吧！如你所愿。丁，击杀特殊生物兵器噬天使，获得能量300点。警告：吸收大量堕落神性能量，宿主精神抗性受到冲击。想污染我，凭你也配！我知道这只是开始。张浩既然敢做出这种东西，就说明他已经彻底疯了。一个疯子什么事都做得出来。末世降临第6天，突然城市里所有还能运作的屏幕、广播，甚至是张浩用系统制造出的全息投影，同时亮起。画面中张浩一身白衣，虽有些憔悴，但神情悲悯，宛如圣徒。江城的同胞们，我是张浩。我知道你们很饿，很绝望，我也想救你们每一个人，但是我的力量被封印了。地球，这个被灰雾选中的灾厄之子，他窃取了本该属于全人类的救赎之力。他盘踞在城西的防空洞里，那里原本是我们储备了万吨粮食和药品的战略仓库，被他占有。正是因为他的存在，灰雾才迟迟不散。正是因为他，你们才在挨饿。谁能攻破那里，我就给他方舟的居住权，以及吃不完的食物。此时全城沸腾了，嫉妒、贪婪、饥饿这3样东西加在一起，比丧尸病毒还要可怕。我看着监控室屏幕上那无数个正在向城西移动的小红点，密密麻麻。他这招真毒，他这是要用全城人的命来填我们的陷阱。这就是人性。当生存资源极度匮乏时，只要给他们一个替罪羊，他们就会像疯了一样扑上来。准备战斗吧！1级防御系统启动。正午防空洞外，
数千名幸存者聚集在废墟之上，他们手里拿着五花八门的武器，铁棍、燃烧瓶。人群中混杂着张浩派来的煽动者。冲啊！粮食就在里面！杀了那个恶魔，抢回我们的物资！为了孩子，冲啊！一声令下，人潮如海啸般涌向防空洞的入口，燃烧瓶砸在入口的合金门上，燃起大火。有人开着铲车试图撞击大门。防空洞内，我看着监控器上那些狰狞的面孔，手指悬停在灭世立场那个红色的按钮上。一旦按下，方圆500米内所有没有经过标记的生物都会被重力场压成灰，然后被黑焰吞噬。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吗？一旦按下，你就真的成了跟他们口中的恶魔了。苏青抓住了我的手腕，眼中含着泪光。我看着苏青含泪的眼睛，沉默了1秒，然后移开了手指。你说的对，我不当恶魔，我要当他们的梦魇。冲在最前面的几百人，感觉像是被一柄重锤狠狠砸在了胸口。无数人齐齐双膝一软，直接跪倒在地。铲车司机两眼一翻，晕了过去。车子失控，撞在旁边的石头上。全场死寂，所有人都惊恐地捂着胸口，看着那扇紧闭的大门。这时大门缓缓打开了，我独自一人走了出来，手里提着长刀，身后背着那个直径1米的黑色圆盘立场发生器。我每走一步，脚下的地面就裂开一道缝隙，黑色的火焰从缝隙中喷涌而出。想抢粮食，粮食我有的是，但那是给人的。谁觉得自己是人，就站着别动。谁想当张浩的走狗，那就跨过这条线试试。我猛地将手中的长刀插在地上，嗡的一声，身后的黑色圆盘瞬间亮起，一道肉眼可见的黑色光环以它为中心扩散开来。光环扫过之处，地上的废铁、石头、燃烧瓶瞬间化为齑粉。人群中几个张浩派来的煽动者对视一眼，掏出藏在怀里的枪，对着我就要扣动扳机。子弹在进入那道黑色光环的瞬间，像是射入了泥潭，速度骤减，最后悬停在我面前3寸处，然后融化成铁水滴落。看来还是有听不懂人话的。我抬手一指那几个开枪的人，身体突然剧烈抽搐，下一秒他们在人群中炸开，化为漫天血雾。魔鬼，真的是魔鬼！跑啊！前一秒还喊打喊杀的暴民，此刻哭爹喊娘的转身就跑。我站在原地，抬头看向市中心那座高耸的酒店，隔着几公里的距离，他仿佛看到了张浩那张气急败坏的脸。接下来怎么办？张浩，你的人海战术也没用了。接下来该轮到我出牌了。末世降临第7天深夜，原本死寂的灰雾开始疯狂涌动。我站在防空洞顶端的瞭望台上，手中的长刀爆石在微微震颤，发出渴望的风鸣。但他没有看刀，而是死死盯着北方的天际线。那里一片暗红色的海啸正在推进，成千上万只变异生物挤在一起，像是一股泥石流，轰隆隆的向这边碾压过来。苏青站在我身后，手中的平板电脑屏幕上代表高能反应的红点已经密集地连成了一片血海，数量超过5000，还有3只2阶巅峰的领主级生物。这就是他的底牌吗？张浩疯了，他在用创世系统散发伪神的信息素。对于这些变异者来说，那个信号就像是黑暗中唯一的灯塔，也是最诱人的食物。但他把灯塔的坐标折射到了我们这里。此时第一波兽潮撞上了我布置在3公里外的雷区，埋在地下的数百个改装煤气罐同时引爆，黑色的火云冲天而起，瞬间吞噬了数百只先锋怪物。陷阱拦不住了，下去把断龙石放下来。无论外面发生什么声音，哪怕是我敲门，也不许开。你要干什么？这种规模的兽潮，就算你是铁打的，也会被磨成粉。铁会被磨成粉，但黑洞不会。这么多外卖送上门，我没有拒收的道理。进去。系统解除1级限制，
知道解除理智将导致理智值交换上白色之战将。解除2级限制，面试领域成功率开启。我看着已经冲到眼前的一头变异犀牛，嘴角裂开一个夸张的弧度，轰的一声，一股比夜色更深沉的黑色力场以我为圆心瞬间爆发，冲在最前面的数百只变异兽就像是被一只无形的巨手狠狠拍在了地上。真正的恐怖才刚刚开始，在那黑色的力场中，物质的结构开始崩坏，地上的变异生物甚至是被压碎的石头都在无声无息地分解成了一缕缕黑色的能量烟雾。这些烟雾像是有意识一般，疯狂地钻进我的毛孔。我站在能量烟雾中央，双脚离地悬浮而起。那些原本悍不畏死的变异兽，此刻终于感到了恐惧。他们引以为傲的尖牙利爪，在这个男人面前毫无意义。只要踏入那个黑色领域，他们的生命力就会被强行抽取。这不是战斗，这是被捕食。一声震耳欲聋的咆哮，那3只2阶巅峰的领主级怪物终于出手了。一只长着3个脑袋的地狱犬，一只浑身覆盖着岩石铠甲的巨型猩猩，还有一只在低空盘旋的鬼面雷鹰。3只怪物呈品字形围攻上来，地狱犬喷出腐蚀毒火，猩猩举起汽车大小的巨石投掷，雷鹰释放闪电。位于风暴中心的我，只是缓缓抬起一只手，我掌心对着那块飞来的巨石虚空一握，足有几吨重的巨石在半空中突然停滞，眨眼间变成了一颗只有弹珠大小的超高密度黑球。我屈指一弹，黑球化作一道黑线，瞬间击穿了岩石猩猩的号称无敌的胸甲。那头5米高的巨兽连惨叫都没发出来，瞬间炸开，化为一缕缕黑雾。剩下的地狱犬和雷鹰吓得魂飞魄散，转身想逃。既然来了，就都留下做我的养料吧。我的身影在原地消失，下一秒出现在雷鹰的背上。警告，能量过载，已知30%，宿主即将进入暴走状态。我猛地转头看向市中心那团刺眼的金光，那里有一块巨大的散发着恶臭的金色蛋糕。我发出一声非人的嘶吼，身体周围的黑雾暴涨至100米高，形成了一个巨大的骷髅虚影。他不再理会那些四散奔逃的小怪，而是一步步向着酒店的方向走去。每走一步，脚下的大地就枯萎一片，所过之处，街道两旁的路灯像是在对他致敬，纷纷炸裂熄灭。他的意识深处是一片混沌，忘记了自己是谁，忘记了为什么要战斗，只剩下一个原始的本能，吞噬那团金光。就在他距离酒店还有最后500米时，前方出现了一个小小的身影，那个身影显得如此渺小，仿佛一阵风就能吹倒。此时的我已经认不出他了，在自己的视野里，前方只是一个散发着微弱白光的小点心，虽然能量很少，但既然挡路了，那就顺便吃掉。林秋，看着我！苏青感觉自己像是跳进了滔天的血海深处，他看到了一个蜷缩在海底的瑟瑟发抖的小男孩，那是我最核心的人性。苏青游过去，轻轻抱住了那个蜷缩的灵魂，周围的血海沸腾，无数利爪撕扯着他的后背，但他死不松手。我们回家。接着他做了一个动作，在精神世界里，他吻了那个满身是泥泞的灵魂，一道柔和的纯净的白光以2人为中心绽放，那是人类最原始最强大的力量，不是爱那么简单，而是锚点。我是你的锚，你就在人间。现实世界那把呼啸而至的黑岩长刀，在距离苏青眉心只有1厘米的地方硬生生停住了，黑色的火焰几乎烧焦了他的睫毛，那双漆黑如墨的眼睛里突然闪过一丝挣扎，那种疯狂的墨色开始退潮，露出了原本黑白分明的瞳孔，充满了疲惫。苏青，你刚才好丑。苏青睁开眼，身体一软，瘫坐在地上。她看着恢复理智的我，虚弱的笑了。对不起，我差点伤害了你。没关系，吃饱了吗？吃饱了就干活。系统进化 LV5 法则雏形达成。你看那边，这就是创世系统的真面目。张浩为了对抗我，彻底放开了限制，他在强行融合高阶变异体的基因，试图造神。但他不知道，创世的核心不是生，而是恒。没有灭世系统的意志，无限的生机就是异变。你看那些触手，他们在无限分裂，如果不阻止他，
这一栋楼会变成一颗巨大的肉瘤，最后吞没整个城市。我和他总得死一个。走吧，去给他做个了断。在这里等着我。我脚下一蹬，整个人如同炮弹般冲天而起，踩着街道两旁废弃的大楼，向着那座正在蠕动的肉山冲去。李琼，你竟然没死，没死正好，来看看我的杰作。现在的我即是方舟，即是世界。张浩，你不是想知道双生系统的秘密吗？那我告诉你，创世是把有序变成无序的增值，而灭世是把垃圾送回垃圾桶。灭世奥义，静默死域，来吧，看看是你的触手长得快，还是我的切得快。我站在酒店大门的台阶下，曾经旋转的玻璃门早已消失，取而代之的是一张巨大的巨口。整栋38层的高楼，此刻看上去不再是钢筋混凝土的建筑，而是一根直插云霄的手指。墙体表面覆盖着厚厚的军毯，那是张浩为了防御而催生出的生物装甲。无数变异兽的利爪从墙缝里伸出来，像海草一样在灰雾中摇曳。这就是他所谓的新世界。我背后的7把黑岩长刀发出嗡鸣，抬起头，目光穿透了层层阻碍，直视顶层那团狂暴的金色能量源。下一秒，整个人化作一道黑色的流光，径直冲进了那一楼的巨口之中。开！巨口试图咬合，但在接触到我周身静默死域，无论是什么，都在瞬间崩解成黑色的灰烬。电梯井内，这里早已没有了叫嚣和喊声，上方传来密集的嘶吼声。数十只背生双翼的炽天使从上方俯冲而下，我眼神冷漠，右手虚空一抓，恐怖的引力波在狭窄的井道内爆发。那几十只俯冲下来的怪物瞬间失去了飞行姿态，像是被卷入深渊一样，被我身后的7把长刀瞬间贯穿。来到第30层，我一脚踹开了电梯井的门，进入了原本的行政酒廊。眼前的景象不由得让我瞳孔地震。这里是一个孵化场，数百个巨大的金色蛋挂在天花板上，每一个蛋里都蜷缩着一个人，有老人，有孩子，有之前的暴民，数根管子插在里面，正在源源不断地抽取他们的生命力，输送给顶层的张浩。同时，某种金色的变异基因正在反向注入他们体内，试图将他们改造成新的怪物。救命！我的手在颤抖，前所未有的怒火几乎要烧穿他的理智，发出一声咆哮。别喊了，老朋友，他们很幸福，他们在这个母体里没有饥饿，没有痛苦，还能获得永生，这就是创世的仁慈。我走到那个小女孩的面前，手掌轻轻贴在上面，黑色的力量温柔地渗入，瞬间切断了那些连接在她身上的管子，同时吞噬了她体内那些正在肆虐的变异基因。你的仁慈就是把人变成鬼，那我的仁慈就是送你去地狱。我不再保留，他身后的7把黑岩长刀瞬间合而为一，化作一把足有10米长的巨型黑色镰刀。死神显像，给我开！我双手握住镰刀，对着天花板狠狠一挥，厚达数米的钢筋混凝土墙壁被这一刀硬生生地劈开了一道巨大的裂缝。我踩着裂缝边缘，一步步走向那个坐在最高处的神。你来了，李琼，看看我现在的样子，完美吗？我融合了上千种生物的基因，我拥有了无限再生的能力。现在的我就是法则本身。一堆乱七八糟拼凑起来的东西，也敢叫完美？既然来了，就成为我身体的一部分吧。你的灭世基因正好是我缺失的最后一块拼图。吞噬能量偏但这仅仅是防御。面对张浩那近乎无限的能量输出，我的能量槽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下降。没用的，我是无限的。突然停止了挥刀，他任由一道激光洞穿了自己的肩膀。我盯着张浩那颗巨大的核心，眼中闪过一丝疯狂的决绝。既然切不掉，那就吞噬掉。系统开启最终形态。警告：最终形态暴食君王将彻底解构宿主肉身，化为纯能量生命体，持续时间3分钟，后果可能无法逆转恢复人形。是否执行？苏晴在等我回家，所以我一定回来。执行。轰隆！天地变色，原本还是人形的我化作了一团极其纯粹、极其浓郁的黑色雾气，形成了一张遮天蔽日的巨型黑色人脸。原本还在狂笑的张浩看到这恐怖的一幕，笑声戛然而止。他引以为傲的庞大身躯，在这个黑色巨影面前，竟然显得有些可笑。吞噬，天地同悲！一股无法用语言形容的恐怖吸力爆发了。
这不再是物理层面的引力，而是法则层面的抹除。不，我是神，你不能吃我！该死，该死！既然你想吞噬，我就撑死你！我所化的黑雾没有丝毫躲避，反而主动涌了上去。这时，世界安静了，我的体内空间无尽的黑暗虚空。张浩漂浮在这里，依然保持着那副不可一世的金色光影形象。他看着周围的黑暗，发出冷笑：“李秋，你太自大了！你以为吞了我就赢了？我的能量是你的10000倍，在这个空间里，我才是主宰。我要从内部乘雾爆你，夺摄你的身体。”然而，黑暗中缓缓亮起了一双眼睛。在这里，我即是法则。放开我！这是什么东西？张浩，前世你抢了我的机会，我没说什么；这一世你又抢了系统，我还是没说什么。但你不该动苏青，不该动那些无辜的人。你的创世系统，我要你！李秋，看在兄弟一场的份上，别杀我！我的动作停顿了一下，眼中闪过一丝回忆。那个在篮球场上给他递水的少年，那个在失恋时陪他喝酒的死党，但也仅仅是一瞬间。画面定格在万蛇坑边那张狞笑的脸。兄弟早就死了，在万蛇坑里就死透了。随着金色本源入手，我感觉手中的东西像是一块烧红的烙铁，这就是创世系统的本体。一股庞大的生机顺着手臂冲入体内。警告！警告！两股本源发生碰撞，系统濒临崩溃，宿主即将瓦解。外界天空中那团巨大的黑雾开始剧烈翻滚，忽明忽暗，一会儿金光刺破黑暗，一会儿黑雾吞噬金光。爆炸的余波让整个江城都在颤抖。苏青仰着头看着天空中那个正在失控的黑影，泪流满面。他能感觉到李琼正在进行一场比死还痛苦的博弈。如果他输了，这股能量大爆炸会把方圆百里夷为平地。就在这时，一个微弱的声音在苏青脑海中响起：“我好困，我想睡了。”不能睡，李琼，你说过要带我回家的。想一想，创世和灭世不是对立的，就像呼吸，一呼一吸，阴阳鱼，让他们转起来，别让他们打架。呼吸，阴阳，是啊，生与死本就是一个圆，万物生于尘土，归于尘土。我要做的不是压制，而是引导。左手灭世，右手创世，以我身为界，轮回开。天空中那团翻滚的混沌云团突然静止了，紧接着，所有人看到了终生难忘的一幕。那团巨大的黑雾开始收缩旋转，在旋转的过程中，金色与黑色不再相互攻伐，而是像太极图一样首尾相衔，融为一体。黑中有金，金中有黑，一股宏大、庄严、充满了秩序感的波动扫过整个城市。在这股波动下，灰雾散了，就像是阳光穿透了乌云。那些盘踞在城市各个角落的变异体，在这股光芒的照耀下，体内的暴躁因子被瞬间抚平，它们停止了嘶吼，茫然地看着天空，随后缓缓退回了阴暗的角落或深山老林。丁，恭喜宿主成功融合双生系统，系统进化为秩序原初系统，当前位阶半神。李秋，你吓死我了，我以为你回不来了。我身体僵硬了一下，随后缓缓抬起手抱住他，但没有说话。苏青感觉到了不对劲，她抬起头看着那双异色的眼睛。李秋，你怎么了？苏青，我成功了，我重写了这个世界的法则。从此以后，创世能量会滋养大地，长出粮食；灭世能量会分解垃圾和病毒，维持平衡。灰雾不会再来了。太好了，那我们回家吧，回防空洞，我给你做饭吃。我回不去了，这股力量太强了，凡人的躯壳承载不了。为了维持这个平衡，不让世界再次崩塌，我必须成为那个核心。什么意思？意思是我要睡一觉，我会化身在这个城市的灵脉之中，时刻梳理能量。如果不这么做，这两股力量一旦失控，这个世界会瞬间爆炸。睡多久？不知道，也许10年，也许100年。等到这个世界的自我修复机制完善了，我就能醒来。苏青愣住了，赢了世界却输了你，这就是结局吗？不，我不接受，一定还有别的办法。系统，你出来，我要退货。别哭，我不是死了，我只是换了一种方式陪着你。你以后看到的每一缕阳光，呼吸的每一口空气，都有我的影子。我俯下身，在苏青额头上轻轻一吻，一颗金紫色的种子顺着这一吻没入了苏青的眉心。我把系统的最高运行钥匙留给你，
如果有谁敢欺负你，或者这个世界又乱了，你就叫醒我，不管多困，我都会起来揍他。说完这句话，我的身体彻底化作了漫天的光点，这些光点没有消散，而是渗入了江城的地下，融入了每一寸泥土。再见，苏晴。